陆又传出不文明的举动，有民众去参观上海自然博物馆，居然为了拍照把海星拿出水面玩，导致才刚刚开馆不到一个月就有海星死亡，引起舆论挞伐。不好意思，可以。博物馆春窝池内，民众好奇伸出手摸看看。我就这样随便摸摸。能摸吗？你觉得？他们时间没到。那你刚刚是摸了一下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还不到开放时间，不遵守规矩摸海洋馆的动物变成敏感动作。因为上海自然博物馆有民众把海星摸死，其实游客不当触摸很容易对生物造成伤害。抠它的背啊，或者把它翻过来拿出水面等都会。4月19号才刚开放参观，开馆时间还不到一个月就发生这种事情，让馆方工作人员紧急调整参观方案，希望降低伤害。不止海星，馆内的科莫多巨蜥模型之前脚趾断裂，检查确定后是人为弄断，经过修复后已经恢复原状。而不论是大人小孩，好奇心旺盛，忍不住摸一把，就可能对动物造成了伤害。网友纷纷跳出呼吁，希望能避免不文明的参观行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